人形机器人现在在进化，已经可以在工厂打工了，而且智玲走得越快越稳，而且呢，它还会纠正自己的错误，就是因为有这样一个题材，在最近这相关概念股真的是一飞冲天。没有错，这个题材的连黄仁勋都非常的兴奋，大家对机器人印象可能就是像酸奶液那种送餐的，我要跟大家讲，它真的像一个 baby 一样的进化。怎样进化呢？其实在2年前这个人形机器人出来的时候，它只会走路而已。对。然后在1年前哦，它就会开始搬运锁那个螺丝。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二代它到底厉害在哪里？为什么黄仁勋也会兴奋？来，我们来跟大家讲一下哈、哦，这个特斯拉它现在出了这个第二代的这个人形机器人哦，它就像刚刚斐瑜讲，它有人性哎。他竟然会修正自己的错误，哎，而且他可以改进，而且他还可以从他故障，一般故障我们是人要去重启它，对，它会自动重启啊，自己会重启，所以这个部分就已经是非常的强了。而且他第二代他还有哪些的动作，他根本就跟人一样了啦哈，他可以完成一些工厂的简单的任务，就像这个传输送带上面不是有那个电池，特斯拉的电池，他可以精准的拿起来，而且把它放到托盘上面，而且他可以轻巧拿起鸡蛋。它的是那个5只手指头嘛？那拿鸡蛋，我们一般都想它是5只手指头去拿，不是哎、欸，它跟人一样，它用食指跟大拇指这样拿。哎、欸，真的，我们画面上可以看到，哎、欸，这动作都做得很精准。对，而且它可以左右交换，这个根本就跟人是没有一样。而且它可以做深蹲哦，它深蹲非常标准，蹲得比我还要低啊，而且还会折衣服啊，跟人是一模一样，走得比以前更快更稳。就在2年前他发表的时候，他其实2年过后，他现在提速增加了30%左右，所以其实预计大概在明年年底之前有机会上市，而且这个需求量是非常大，不管是商用还是一般的这个家庭都有这个机会。那黄仁勋董事长在3月份的 GTC 大会，他其实也有在透露机器人是未来觉得最看好，他目前认为最三个让他兴奋的是资料中心升级、自驾车跟机器人，而且他特别提到说，接下来会很平价哦，机器人他可能一台预估$10,000到$20,000，国产车的价格而已啊，所以以后家庭的部分可能这个量还会比车子还要更惊人。它价格一旦压下来，就很容易就普及。是，而且在6月份有这个 Computest， 所以上次我们讲 AIPC 嘛，其实大家非常关注黄仁勋到底接下来会对 AI 机器人讲什么？那股票其实都涨在前面。那我觉得这个机器人的股票，我们尽量来跟大家讲一些跟集团有关系的，不要去追那个真的涨很多。昨天所罗门就有万张排队在那边等着。是，那今天就收黑了嘛。所以我们来找一些真的稳的、有受惠的。我们今天来跟大家讲，第一个是6526达发，它是联发科集团的。那有集团的保护之下，我觉得它可以拿到更多订单。那它其实最近打入这个知名的机器人品牌赛格威的这个供应链里面，而且它跟联发科在卫星晶片的部分也都有相关的合作，可以抢全球的一个商机。那股价在季线之上，而且它其实最近量缩，融资才刚开放，然后融资是赚钱的，开始有人卡位，今天开始出量，所以我认为这个高点如果过去的话，其实不排除有机会来挑战新高。再来第二个集团是谁？华汉，鸿海集团，鸿海股价最近很飙，所以其实华汉我觉得它也非常有潜力哈。机器人的部分，它最主要是在这个视觉的部分，所以机器人视觉它是吃到这个商机，然后跟整个集团它去并购欧洲很多的公司，所以它在这个智能平台的部分，将来的智慧平台都跟它有关系。那股价之年初上涨之后，它经过一个量缩整理，在月季线这边做整理，所以我认为它这个鸿海股价再涨的话，我觉得它接下来蛮有机会发动。第三个也是集团，也是有集团在后面撑腰的。对，所以其实我觉得找集团的，当然将来就会对，这是广明，那它是全球最大第二大的这个协作机器人的厂商，然后它是唯一哦。跟辉达已经有合作平台的部分，所以将来的一个智慧的部分，它一定会吃到商机，而且它有开发一个新的协作机器人，它的载重能力是全球几乎是第一的，所以股价也是经过整理刚刚出量，所以我觉得这三档机器人投资朋友不妨在 Computest 之前可以考虑卡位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稍后来关心铜价在今年以来这个价格真的很冲哦，那么接下来还会再飙的情况之下，电线电缆股又要怎么观察呢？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稍后来了解。